人生第一课，没有人会真正的爱你。人生第二课，你并没有那么多观众。人生第三课，任何关系走到最后都不过是相识一场。人生第四课，接受自己的平庸，但永远不会停止努力。人生第五课，所有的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，都是在教会你一些什么。人生第六课，勇敢的人先享受这个世界。人生第七课，得到未必是福，失去也未必是祸。人生第八课，要学会拒绝，跟着自己的心走。人生第九课，不要介入他人的因果。人生第10课，爱人先爱己，你永远都是自己最大的靠山，而非他人。